17.95分。它这个冬瓜新鲜的冬瓜，它是有很多鸡的嘛，它里面很多鸡的嘛，那个白骨里面它有水嘛。你做个叫什么讲呢？这冬瓜盅在抖音里面那个放大镜搜一下，是不是有冬瓜盅是清热解暑，有养加上那冬瓜皮呢？这个冬瓜皮呢，它还有一个叫做什么叫做美容养阳鸡养阳，大概就这个意思，你们收到没有？他不会塌的。对，我刚刚不是说吗？美容养阳吗？是吗？小冬瓜也可以，皮不用去，皮是什么功效？你那个皮是那个中药来的。等一下17.95分，你们自己看。小冬瓜挂心态了，对，不是给羊没用。我刚才那个小布都说了。对，你好，我刚才不是说18.35分吗？怎么直播间就听到我就说了18.35分？我是不是说了？你那么的，你查一下冬瓜盅，来，左上角你退出去一下，不要跟二嫂抬杠了，二嫂真是内喜跟你们交流，真是限奶吗？它不限奶，它就是现在夏天的清热解毒，冬天你们就放点红豆，放点梅豆。二嫂有学问习接的，能道出数学题。我不唱歌，现在我唱歌来说跟你们说话，我喉咙都冒烟了。等这个锅底烧干了，再接点水，知道吗？一般就在17.35分左右，不是16.35分，然后在这录容菇就开始吃了。哦，二嫂吃完会不会？他不会成型，你不会直接多吃多少。我说句不好跟你们聊天的是，我去整个桑拿都没那么累。蒸冬瓜吗？不是王姐，这个叫做冬瓜盅，你们吃过没有？我报销。没吃过，你等一下看二嫂怎么吃就行了。这个锅底开干了啊，这干的越干它越稀就行了，够那时间。我把皮去了，放点砂仁，放点沙仁，它不用放砂仁。这个锅大冬瓜像帽子是盖了个帽子，但是切开了，懂吗？光看二嫂，我的锅都糊了，别糊，这是盐席吗？这个留得住啊，它不是盐席的，这个是冬瓜盅，看到没有？这个冬瓜盅就在你们到时候啊，冬天啊、秋天啊，这个冬瓜都已经去了10斤了。你们既然说一个冬瓜吃得完嘛，因为在我们那里一个冬瓜1个星期全现了。这个虽然就明天8一键唱首歌嘛，等一下，帮我查一下，国中应该割什么冬瓜盅应该它可以，我这里割了排骨的，那割点用骨，要不然割鸭子、割鸡进去吃。割鸭子、割鸡、割鸽子，你可以放鸽子，你放鸽子进去也可以。二嫂，你是怎么瘦下来的？你不是豆包吗？你问你自己啊。我做的西瓜盅，
准备吸进去了，吸进去之后，对，放点海带可以，放点海带跟绿豆就 YYDS，直接是姜